主子，快系上了，快，再吸一口气。主子，快系上了，再吸一口气。算了，万寿宴我还是不去了。主子，万万不可！你忘了太皇太后离宫前的懿旨了。皇上36岁万寿宴，正是册立大皇子为储君之时啊。您是他的母妃，怎能缺席呢？对，今天是彻儿的大日子，我得去。再来。主子，这怎么撕裂了这么大一个口子啊？内务府定制的礼服只此一套啊！这可如何是好啊？理财人到。真是理财人。这怎么？哟，这不是理财人吗？让陛下和满朝文武等你这么久，本宫还当你是忘了今日是何等荣幸的日子。臣妾该死，求陛下恕罪。起来吧。谢谢陛下，老天保佑，那布丁可千万别被发现了。这是理财人，几年不见，怎么如此之胖？正因如此，才多年躲在落雀宫，不敢出来见人啊。大皇子若是被册立为储君，有这样一位生母，恐有损天家威仪啊。大皇子，儿臣在。我朝立太子，向来不论嫡长，只问德行。朕且问你，为君者，何为重，何为轻？回父皇，名为重，君为。够了！身为皇子，言语不轻，举止畏缩，如此气度，何以成社稷之重？退下。是。彻儿，快看，大皇胸口下一个大球！陛下，彻儿他不是故意的。理财人，大皇子御前失仪，众目睽睽之下铁证如山，你还想替他狡辩不成？皇家的颜面都让你们母子俩丢尽了。是二弟他办我。放肆！萧彻，你自己当众出丑，不自省也就罢了，还血口喷人，攀我手足。母妃息怒，父皇容禀，皇兄未能答上父皇垂询，心中郁结，一时失足，情有可原。既然皇兄一口咬定是儿臣所为，那便当是儿臣的过错吧，儿臣甘愿领罚。毕竟皇兄是曾皇祖母亲口指定的储君人选，今日册封大典在即，若因这点意外而损了威仪，儿臣于心难安。萧彻，你身为大皇子，连民为重，社稷次之，我说这大君皇子为轻，真的是这等为君者立身之本，都说得如此支离破碎。殿前失仪已是大过，不思己过，反而要攀污兄弟，如此才疏德薄，心术不正，焉能担得起一国之储君之重任？立太子之事，暂且压后，待1个月之后，太皇太后奉驾回銮，再行商榷定夺。陛下，彻儿他从不说谎。理财人，你好大的胆子，竟敢当庭质疑陛下圣断！臣妾不敢，臣妾万万不敢。臣妾只是不想让彻儿蒙冤。蒙冤？大皇子御前失仪，
究其根源，还是你这生母教导无方，上个台面的东西！大胆李昭云，你竟敢私自篡改御赐礼符，这般僭越，究竟是藐视天家威仪，还是心怀怨怼？对陛下不满呢？不是的，陛下，只是礼服太小了。住口！礼服贵制，岂有你智慧？分明是心怀不敬，弄得如此晦气冲天。陛下，你闻闻，这满身汗浊之气，分明是冲撞圣驾，大不敬之罪。我说这殿内怎么突然充满浑浊之气？原来是以才人的汗臭味。私改礼服，汗味冲天。看来大皇子如此上不得台面，是遗传的生母啊！才人李昭云言行无状，大皇子殿前失仪，德行有亏，还不给朕管回宫去！是，臣妾告退。母妃，我们长得胖是错吗？就要被人欺负，被人鄙视吗？当然不是了，我们彻儿心地善良，聪明可爱，不会有人因为你长得胖而瞧不起你，都是母妃的错，是母妃不得你父皇的喜爱。母妃，快救我！彻儿，我来救你了。挡了我晨儿的太子路，你们这对碍眼的肥猪，就该沉在这湖底喂鱼。恭喜李总，贺喜李总，贺喜李总，荣升分公司 CEO。坐下吧，谢谢大家。这个位置呢是起点。李总，这满身汗浊之气，分明是冲撞圣驾，大不敬之罪，还不给朕管回宫去！挡了我晨儿的太子路，你们这对碍眼的蠢物，就该沉在这湖底喂鱼，去死吧！大爷的鱼碗宴想淹死老娘！老娘在上海沉浮10几年，什么风浪没见过，这仗你等着！你们居然没死！喂，你能听到我说话吗？喂！来人，给本宫将这2个晦气的家伙丢回！大胆才人，你竟敢瞪本宫！给我闭嘴！好你个李昭云，你不仅瞪本宫，你还吼我，反了天了！皇上驾到！皇上，朕听闻李才人拖着大皇子投湖自尽，李昭云，你在干什么？天哪！这成何体统？虽为母子，然口唇相触，肌肤相亲，此乃大魏人伦纲常，有伤风化，简直骇人听闻啊！陛下，这李才人分明是亵渎皇子玉体，践踏礼法人伦，其行径令人发指啊！臣恳请陛下立刻将此妖妇拿下，处以极刑，以正视听，以儆效尤。都给老娘闭嘴！告诉你们，耽误老娘救人，把你们一个个全扔到湖里去凉快！哼，救人，竟然有此等污秽之法，简直是见所未见，闻所未闻，简直是无耻！太医，
下，大皇子殿下脉息全无，气息断绝，已然后逝了。哎，陛下，陛下，哎，陛下，就是他李昭云。刚才大皇子殿前失仪，连累了他，被陛下赶出宴席。这心生不满，拉着大皇子去投湖自尽，是他害死了大皇子。后妃自戕，罪灭九族，谋害皇子更是十恶不赦。陛下，李氏满门罪该万死。都给老娘闭嘴！再有谁敢放屁，就把你们丢到湖里去，给大皇子陪葬！我说到做到。李昭云，你放肆！你也给我冷静冷静！陛下，大皇子已经，理才人他亵渎圣体，请陛下治罪。救活了？这怎么可能呢？累死老娘了，这身肉真耽误事儿。就算李昭云他侥幸救活了大皇子，也难以掩盖方才他意图谋害皇嗣的事实啊！众目睽睽之下，他方才那等亵渎之举，其罪当诛啊！看我这小暴脾气，最讨厌你们这种倒打一耙、颠倒黑白的玩意儿！你想干什么？陛下在此，你休得放肆！我想干什么？我倒还想问问贵妃娘娘你呢。分明是你这个毒妇，想将我们推入湖中，淹死我们母子。怎么，我们没死，你现在反倒反咬一口，将污水泼到我们的身上？你胡说！陛下，他血口喷人，他污蔑臣妾，臣妾怎么可能会做这种丧尽天良的事情？污蔑！够了，李昭云，李昭云，还是养儿孝母。大皇子污蔑萧晨，现在你污蔑贵妃，你们母子俩简直就是一丘之貉，冥顽不灵！去你娘的冥顽不灵！快救驾呀！快救驾呀！救驾呀！快救驾！渣了，烟也是瞎了。哼！哎，这个李昭云简直是无法无天的事儿。李昭云胆大包天，谋害龙嗣，竟敢拖您下水，这是弑君大罪！快把他打入冷宫，还要立刻处死，再诛他9族！来人，把他给朕！陛下，万万不可呀！大皇子是太皇太后钦定的太子人选，李氏又是他的生母。如果你现在叫他自尽，势必会影响你和太后的母子关系，得不偿失啊！倒不如先禁足落阙宫，一切等太皇太后放驾回銮后再行定夺。来人，才人李氏言行无状，冲撞龙体，罪无可恕。禁足落阙宫1个月，无旨意，不得踏出落阙宫半步。陛下，你这罚的也太轻了！住口！回宫！陛下，等等臣妾。渣男配贱女，绝配！来人，传本宫旨意，即日起落阙宫断粮、断炭、断药，每日只给2个能噎死人的窝窝头，1盘喂兔子的烂菜叶子，连水都要给本宫限量供应。本宫倒要看看那一身肥膘能撑几日！小孽种！奴婢明白，娘娘放心，奴婢这就去亲自关照内务府和膳房。本宫倒要看看，缺衣少食，你们还能不能撑到太皇太后那老不死的回来？这就是我们的晚餐。主子，刚才送餐的小太监鼻孔都朝天上去了，说咱们以后落阙宫每天就只配得着这点东西了，连水都只给这么点儿。主子，这可怎么活呀？动作真快，于婉嫣，你想用金寒胶布磨死我母子，可惜老娘不是原来的李昭云了。
原著里那恶毒女人就是靠着在饮食里下猪肉贴标粉，才让原主母子像吹气球一样越长越胖，最终被太皇太后和那个眼瞎皇帝厌弃致死，给他的儿子萧晨腾为止。这一次老娘既然来了，就绝不会让历史重演。好大儿的皇位，老娘替他争定了。第一步，严防死守，杜绝一切外来食品，保证饮食的绝对安全。连翘，奴婢在。快把落雀宫所有的锁，无论是大的小的新的旧的铜的铁的，通通给本宫找过来，立刻马上。是，奴婢这就去。搞定！现在，除非他们有本事把宫给拆了，否则休想再往宫里塞进一点不干净的东西。主子，他该不会是受刺激了吧？我也不知道，母妃她好像真的不太一样了。奴婢那儿还有点银子，要不奴婢去求求守门的侍卫，给主子找个太医看看吧。你们两个还愣着干什么呀？有个好东西给你们看，保证让你们大开眼界。鬼画符！哇！鬼画符，仙家法宝。主子，您成仙了。母妃，这什么妖术？这个呀，叫跨越时空万界商城，里面啊包罗万象，只有你们想不到的，没有他买不到的。看上什么，只要轻轻一点，就比如，哇！接下来呀，再来点实用的。这个能保鲜，这个晚上得睡好点，夜里得亮堂堂的嘛。哇！咱们再来点运动器材，还得把自己照得漂漂亮亮。哇！最后啊，咱们再来一点好吃的。哇！您好，您的商品已送达，请签收。感谢，祝您使用愉快。母妃，他是谁？他呀，他是幸福使者。幸福使者？有快递小哥才有我在书中世界的幸福生活，可不就是幸福使者吗？那么接下来就要呼吸和摆臂配合起来，快 ，come on，move it， 加快速度，燃烧你的卡路里。加油，主子，就差一点了，第一个马上就要成功了。一个都起不来，给我换个轻松点的。这身体怎么光长膘不长力气啊？再这么下去，咱们没被于贵妃害死，先被这身肥肉压死了。咱娘俩绝对不能这么认怂！来，起来！为了瘦，为了健康，为了活命，跳！第一题错了，正确答案应该是 C。第二题错。第10题还是错的。天下非一人之私器，乃万民之公器。这跟着我读 How are you? How are you? 黑色的、白色的、黄色的，男的、女的。主子，你这都给大殿下请了8个外教了。昨天那个还说什么笨猪来着，这得学到啥时候？那是法语，Bonjour 是你好的意思。这些年啊，在于贵妃的打压之下，你在大殿下根本没学到什么。要想重夺太子之位，不但要身体健康，还得有真才实学。原著中1个月后，
乌鲁鲁国来访，郝大儿因为不懂外语，被于贵妃一派坑成卖国罪人，让皇上和太皇太后更加厌弃。而这次我要让他力压群雄，惊艳四座。奴婢这就用微波炉叮个鸡胸肉，给大殿下好好补一补，好吃还不长胖。一月之期已到，那洛阙宫还没动静吗？1个月前，理财人就已经封了洛阙宫宫门。听说这1个月，他们娘俩从未踏出殿门半步。最好永远龟缩在那活死恩墓里，省得出来误了太皇太后的眼。太皇太后最是重仪容，艳丑得很。你瞧，今日本宫这妆容，这衣裙，可还入得了他老人家的眼？娘娘用那极品柔乳日日浸泡，这通透的肌肤莹润胜雪，吹弹可破。穿上这粉红的衣裙，最是娇艳。太后娘娘见了定然喜欢。儿子给母妃请安。给太皇太后的礼物准备好了吗？多谢母妃为儿子张罗，那皮影真是精妙绝伦，一定能投太皇太后所好。好，走，随本宫去迎接太皇太后。是，娘娘。恭迎太皇太后驾回宫，太皇太后万福金安。都起来吧，哀家出宫礼佛5载，今日归来，见你们一个个精神饱满，朝堂上下井然有序，哀家心里有说不出的欣慰，高兴。太皇太后回銮，本就是举国共庆的盛事，臣妾与辰儿感念太皇太后慈恩，特备下一份薄礼，聊表孝心，还望太皇太后莫要嫌弃。哦，是什么稀罕物？快呈上来，让哀家瞧瞧。曾皇祖母，昨儿听父皇提起，您老人家最爱看戏，只是如今我大梁百业待兴，父皇常以节俭治国为训，宫中豢养戏班耗费颇巨。于是孙儿便想着亲手做了套大闹天宫的皮影，闲暇时孙儿和宫人们都可为宗皇祖母演绎解闷儿，虽不及真人戏般热闹，却也别有情趣。好孩子，心灵手巧，小心可嘉，弃权了哀家的喜好，又顾念了国计民安。小年纪便懂得这个道理，实乃我皇家之福啊！快到曾祖母这儿来，让曾皇祖母好好看看。这皮影可是本宫花大价钱找最厉害的工匠做的，仅此一份，李昭云那贱人拿什么跟我比？辰儿懂事知礼，于贵妃教导有方，功不可没。哀家观你气色红润，容光焕发，举止更是端庄娴雅，不愧名门出身，堪为六宫表率，当赏。多谢太皇太后。怎么不见哀家的彻儿？哀家离宫时他不过8岁，5年未见的彻儿定是长高了不少吧？臣妾一早就让人去洛阙宫通知了，可是何事吞吞吐吐？太皇太后息怒，臣妾也只是根据宫人回报所言，多加猜测，做不得准的。你且说来。是，那宫人回话说，洛阙宫宫门紧闭，那里都是静悄悄的，只怕是理财人与大皇子殿下尚未起身。什么？40过半还未起床？皇帝，你就是这么管教大皇子的吗？任凭他散漫懒惰至此？皇祖母，请息怒，是孙儿管教无方，御下不严，求皇祖母保重身体，切莫因这不成器的逆子气坏了身子。太皇太后容禀，
此事真怪不得陛下。常言道，心宽体胖，吃肥之人总是贪图口腹之欲，懒惰嗜睡。大殿下与理财人恐怕也是身不由己，并非存心怠慢太皇太后。吃肥贪睡，此言何意啊？太皇太后有所不知，这5年来，大皇子对理财人……哀家最不喜欢说话吞吞吐吐，一切说明白。回太皇太后，这些年大皇子与理财人闭门不出，每日里只是吃吃睡睡，那身形早就没有人样了。陛下也是深恐殿下的前程，还将大皇子迁往皇子府，请了名师严加教导。未成想万寿节宫宴当日，那理财人竟不知何故拉着大皇子跳湖，险些要了大皇子一条性命。陛下他也是万般无奈之下，又恐那理财人做出更多过格之举，才允了大皇子回洛阙宫。确实，万寿宴当日，理财人不仅差点害死他，还借救人之名，光天化日之下，众目睽睽行那口唇相触的淫事之举，简直是有辱皇家的颜面，丢尽皇室尊严。大皇子小时候也是浴血聪慧，可如今被那理财人硬生生养成蠢笨不堪、吃肥臃肿，形如豚彘，哪还有半分天家子孙的威仪气度？理财人自身便是那般体态臃肿，不知收敛，如今又将大皇子教养的与他一般无二，简直堕了皇家尊严。荒唐！那理财人本就出身低下，怎能担负得起教育皇长子之责？更何况是哀家属意的未来太子，他怎能教得起？往后把大皇子送到永寿宫，由哀家亲自教养。是。死老太婆，萧彻那蠢货，不就比我晨儿早出生半小时，占了个长字吗？论学识教养，论母族根基，论仪表气度，他萧彻连跟我晨儿提鞋都不配，凭什么心心念念把他接到身边教养，还要立他为太子？凭什么？太皇太后息怒，您老人家放体要紧，待会儿见了大皇子，切莫太过惊诧愤怒，毕竟大皇子已不是您当年离宫时那一学可爱模样，而是足足有200多斤的吃肥之人。老东西，你不是最厌恶丑陋肥胖吗？我倒要看看，对着一个200斤的肉山，你还能怎么把他当宝贝疙瘩的接到身边去养？恶心不死你！什么？200斤？于贵妃所言可是真的？容嬷嬷，奴婢在。你亲自去洛阙宫传哀家口谕，命李昭云即刻带大皇子萧彻滚到哀家面前来。是。容嬷嬷，奴婢在。传哀家口谕，命李昭云即刻带大皇子萧彻滚到哀家面前来。是。带过来，只怕他们根本没脸踏出那洛阙宫的门。这是送往洛阙宫的礼服。是，这是给理财人和大皇子觐见太皇太后的礼服。贵妃娘娘有令，送往洛阙宫的礼服事关天家体面，需再次进行查验，确保万无一失。检查完毕，自然会有人送往。你可以回去了。是。2个塞满肥油的皮囊，如何能套进这改小了的紧身衣？待会儿要么衣衫褴褛，当众出丑，要么根本不敢露面，坐实了藐视太后之罪。无论哪种，都是死路一条。李昭云、萧彻，你们的笑话，本宫今日看定了。李小姐，您指定的春日嬛嬛妆已为您完成，请问你还满意吗？清新淡雅，乖巧可人，是长辈喜欢的样子。5星好评。谢谢李小姐的认可，祝您一切顺利。主子，你这也太好看了吧，跟天上的仙女儿似的。给太皇太后准备的礼物怎么样了？准备好了，大殿下正在外头等着您呢。
母妃。出发。是。大皇子殿下毕竟尚且年幼，有些顽劣是正常的，日后多请几位名士严加教导，总会教回来的。只是这整整1月，理财人带着大皇子在洛阙宫那方寸之地闭门不出，也不知如今是何模样。臣妾实在是担心大皇子他的学业与心性。什么？1个月未踏出洛阙宫半步？正是。是朕下的命令，将理财人禁足。李氏禁足，与彻儿何关？整整1个月不去上书房进学，不去教场习武练骑射，他这是要把哀家的曾孙活活关成一个废人呐！来人，传哀家懿旨，即刻褫夺李氏才人的位分，贬为庶人，打入冷宫，永世不。太皇太后明鉴，即使是杀人犯，临行前还有机会申辩一二呢。您老人家德高望重，母仪天下，怎么能听信一面之词就要将臣妾打入冷宫呢？申辩，给你机会又如何？待太皇太后亲眼看到你那副肥肉丑态，只怕当场就要……什么？你，这不可能！这怎么可能？这是理财人！理财人！什么？臣妾参见太皇太后，参见陛下，恭迎太皇太后奉驾回銮，万福金安。彻儿，你是哀家的彻儿。这是孙儿，孙儿不孝，不能及时迎驾，请曾皇祖母责罚。1个月，这才1个月，你们怎么可能变成这样？李昭云，你莫不是会邪魔妖法？的确，从未有人在1个月之内脱胎换骨，堪若2人呐！你不是李昭云，你到底是谁？还不快快招来！够了！哀家当年还未出宫礼佛，理财人便长得这般模样。虽然如今多添了几分美貌，却也做不了。倒是于贵妃，你为何胡言乱语？贵妃娘娘，我就是会妖术。看着我这双眼睛，它能摄魂夺魄。你要是再敢使坏，我就要用我的妖术，让你心绞痛，脸长疮，头发掉光光。啊！陛下，你看他承认自己是妖了。来人，快快把他拿下！贵妃，慎言，这身衣服很衬你。多谢陛下夸赞。死渣男！曾皇祖母，为了恭迎您銮驾，孙儿有礼物献给您。彻儿给哀家备了什么礼物啊？就李昭云那落魄样，能有什么好东西？一定被晨儿的皮影比得什么都不是。此乃何物？此物非金非银，非铜非铁，摸着像琉璃，莫非是琉璃镜？前些年西域进贡的琉璃镜，可比这个清澈精美多了。皇兄，你这个黑黢黢的东西，连人影都照不清，怎么好意思拿出来送给曾皇祖母呢？这不是琉璃镜。孙儿深知曾皇祖母最爱看戏，奈何大梁百废待兴，上至天子，下至百姓，兼以节俭为国策。为此，曾皇祖母不得不舍弃所爱，已经多年不曾听戏，故而孙儿寻得此物，以实现曾皇祖母看戏自由。萧彻，你要学我，便学个彻底，送套皮影也行。
送这么个照不清人影的黑疙瘩，如何演戏？难道是要让曾皇祖母对着他唱独角戏？戏子可是下九流，皇兄岂非侮辱曾皇祖母？晨儿，不得无礼。不过大皇子，你送此物给太皇太后，岂非儿戏？乡巴佬，你懂什么？这叫亲亲宝贝万能戏台机，想看啥就能演啥，要什么戏子？low 不 low 啊？ 露，你竟敢说我露？陛下，你看他，臣妾最是端庄了，臣妾哪里露了？还能这么理解呢？人才！你说这玩意儿能演戏？没错。我说皇兄为何会信口开河，原来是跟你学的呀！二弟，诗说有云：人非生而知之者，孰能无过？惑而不从师，其为惑也。你不了解亲亲宝贝万能戏台机，可以向我请教。为兄一定知无不言，言无不尽，而你却以自己的见识胡乱断言，这岂是皇子风范？你说得好，彻儿，一月不见，便有如此敬意，不错。彻儿，你说的这个亲亲戏台机，哀家想看什么便可看什么。是的，曾皇祖母。可有泼猴大闹天宫？不仅有泼猴，还有梦断红楼、梁山水泊。从古至今，但凡折子戏有演过的，还是没有演过的，其中都可以演。就算大梁最好的戏班子，也不敢说自己什么都能演。皇兄，风大，小心闪了舌头。二弟，道德经曰：知不知，上；不知之，病。做人要直面自己所不知，而不该将不知当作自以为知。别以为你背了几篇酸腐文章，就可以对我指手画脚。不过1个月，彻儿不仅能引经据典，旁征博引，心性还变得如此练达沉稳，真不愧是朕的长子。萧彻，这黑疙瘩要是真的能演戏，我就跪地给你磕3个响头；反之，给我退出太子候选，如何？哎，赌可以，不过赌注得对等。既然二殿下要求彻儿输了，要退出太子殿试，那我们要求二殿下要是输了，不仅要给彻儿磕3个响头，还要绕场爬1圈，这不过分吧？我是皇子，岂能如狗一般爬行？你别过分！原来你是怕输啊？那既然有人输不起，就算了。这是把萧彻踢出太子候选的大好机会，不能错过。晨儿，我们跟他赌，我就不信那破玩意儿真能演戏。确定、肯定以及一定要赌？对，这输了可是要绕场爬1圈啊！厉才人，你这是怕出丑，故意拖延时间吗？陛下，是他们要赌，这可不能怪我。好大儿，给他们开个眼吧。这是什么呀？这里面怎么有火？着火了！着火了！护驾！护驾！救火！哎呦，你们挡着哀家了！此物真是神奇啊！那里边的可是齐天大圣？正是孙大圣闹天宫那段。甚好啊！怎么可能？尊皇祖母，如果您想看其他的，只要按下这个按钮就可以了。皇上最喜欢臣妾穿粉色了。粉色娇嫩，你如今几岁了？都是当娘的人了，摆出这副娇憨的样子像什么话？我什么我？二皇子殿下，是时候实现赌约了吧？我你，怎么愿赌不服输？你想耍赖？陛下，晨儿是您的儿子，是大梁的皇子，当众爬行，岂不是多了天家威严？李才人，你若是非要折辱，你不如折辱我好了。您是贵妃，我是才人，你们要想赖账，我能有什么办法？李才人，不过是小孩子之间的玩闹，何必如此斤斤计较？好啊，
才人。这也不瞎呀，怎么就看不出来是二皇子他们挑衅在先呢？哦，你是皇上，高高在上，睥睨天下，你想说算了就算了，说不算了就不算了。那好吧，反正二皇子是个食言而肥、胆小如鼠之辈。放肆！皇子都可以说话不算话，我放肆一下又怎么了？父皇，《左传》有云：“信，国之宝也，民之所必也。”您时常教导儿臣要把百姓社稷放在心上，那皇室又怎能施行于天下？你说得好，臣儿男子汉大丈夫，愿赌服输，不丢人。太皇太后，彻儿是您的曾孙，臣儿也是您的曾孙，你可不能偏心啊！于贵妃，这场赌约本身就是臣儿挑起的，何来皇祖母偏心之说？好大儿，有句话叫做“水能载舟，亦能覆舟”，是什么意思来着？回母妃，这句话的意思是：得民心方可得天下，如果失了民心，社稷不保。你说二皇子愿赌不服输，会不会失了民心啊？儿子觉得……你们够了，分明就是故意的。那个什么亲亲宝贝万能戏台姬，你们分明知道他能够演戏，你们是故意激我与臣儿，与你们立下赌约。原来于贵妃和我们打赌是认定了我们会输，所以借机把大皇子踢出太子候选人之列啊！你这心思，陛下，你知道吗？够了，小臣，你身为皇子，必须言而有信，输了就兑现承诺吧。父皇，二皇子，你可得坚持住了，可别没爬满一圈就晕过去，回头醒了又得重新爬，可不划算呢。这不是为难二皇子吗？臣儿，陛下，二殿下晕倒了。抬回去，好生歇着吧。是，快来人！快！李昭云、萧彻，我一定不会放过你们的。皇祖母，可是累了？年纪大了，不中用了。我正好学了一手推拿之术，若是能把老太婆给伺候高兴，还怕不能压李昭云那贱人一头。太皇太后，臣妾先前跟太医学了一手推拿之法，可以缓解疲劳，不如让臣妾试一试。也好。好。太皇太后，您觉得如何？还行，你有心了。臣妾伺候太皇太后，臣妾甘之如饴，不像某些人只顾着自己。于贵妃说的没错，做人不能只顾自己。太皇太后，我也给您准备了一份礼物。又是什么稀罕物啊？抬下来。洛阙宫何时有这么多男人？这东西，这是何物呀？此乃何物？这个呀，叫做马杀鸡逍遥椅。马杀鸡逍遥椅，不过是一把奇形怪状的椅子罢了。你以为起个奇奇怪怪的名字又能如何？能比得上太皇太后宫里的金丝楠木软榻吗？去一边吧。太皇太后，要不来试试吧？哎，是何物在捶打哀家呀？哎呀，这干什么？这是何物在捶打哀家？好你个李昭云，你竟敢谋害太皇太后！
李才人，你……哎呦，莫吵。舒坦。太皇太后，这力道可还好？这力道呀，着实是好，而且周身坚固。云丫头，你有心了。死老太婆，连云丫头都叫上了，这分明是抬举这个贱人，真该死！太皇太后，你把腿放在这儿，如何？这手捏的力度刚好，太好了！哎呦！来，云丫头啊，这个马杀鸡逍遥椅呀，还真是个神奇的东西。哀家舟车劳顿之疲惫，全都烟消云散了。云丫头，你送的礼物，哀家实在是喜欢。喜欢就好。皇帝，云丫头当赏。当赏。云丫头是大皇子的生母，这位分该尽一尽了。那就封为婕妤。太低。晋为嫔。太低。皇上，太皇太后说的对，才人是5品，嫔是2品，后宫从无一次跳跃3级的先例呀。哀家的意思是，云丫头贤淑有加，当封淑妃。什么？那可是仅次于本宫的位分。多大的人了，还一惊一乍的。淑妃虽然排在贵妃之后，却都是1品妃位，勉强配得了云丫头。不过皇帝啊，你得给云丫头赐个封号，免得被有些人压了下去。敏字如何？敬业乐群，敬敏于世。不错。云丫头，你觉得如何呀？全凭太皇太后做主。好。那好，皇帝下旨吧。才人李氏听旨。才人李氏贤淑佳敏，深得朕心，即日起晋为淑妃，赐封号敏。谢皇上，皇上万岁万岁万万岁！李昭云，我一定要让你死无葬身之地！平身。真是厉害呀！实至名归啊！玉丫头，现在是敏淑妃了，也该挪一挪宫事了。皇帝呀，哀家记得乾安宫隔壁的玉华宫还空着，就让云丫头搬那儿去吧。好。玉华宫，太皇太后，那可是留给中宫皇后的宫殿，怎么能让她住呢？云丫头是皇长子的生母，你让她蜗居在落阙宫偏殿这么多年，哀家还没有治你掌管后宫不利之罪，怎么，你倒有意见了？臣妾不敢。哀家看你敢得很，不如掌管6宫事务交给敏淑妃。把6宫事务交给敏淑妃吧。我只想升个职，加个薪，混吃等死，躺平中抽空给好大人抢个皇位。要我给渣男管小老婆，没门儿！臣妾知错了，请太皇太后再饶恕臣妾一次吧。哦，还有抢着干活的，必须成全。太皇太后，我有话要说。你且说来。古人云：“凡事留一线，日后好相见。”虽然于贵妃犯了大部分宠妃都会犯的错误，但这些年她没有功劳也有苦劳，该给她一个改过的机会，总不能一棍子打死了，是不是？没想到她竟然如此大度。等等，这是哪个古人说的？老祖宗，你就当我是偷懒不想干活吧。你呀，也罢。既然敏淑妃替你求情，那哀家就再给你一次机会，但犯了错不能不罚，就罚你1年的俸禄，补贴给云丫头，
作为羽华宫的休憩之用。是，谢太皇太后饶恕之恩。芈淑妃，您的羽华宫就在陛下的乾安宫旁边。哦。李昭云，待会儿你去采纳贱人的裙摆，扑倒陛下，就是损害龙体。于贵妃为爱扑倒冯公公，好勇好心欢。陛下，老奴不敢进了，不敢进了，不敢进了。陛下，陛下。参见皇上。来了。你这是护符。这殿内怎么比别处要凉爽许多？回皇上，因为我们用了冷暖自主变温器。这风沁然冰爽。娘娘说冬天还可吹热风，能让房间变得温暖如春。竟如此神奇！这是琉璃镜，竟如此清晰。主人，你今天穿的古代男装配色有点土，小静建议不穿上衣更有魅力哦。何人在此胡言乱语？就你面前那镜子。你这镜子成精了。懒人沙发舒服吧？哎呀，怎如此暄软？陛下，主子。小心疼。哎呀，陛下，此乃冰品。哦。香甜冰爽，入口即化，此乃何物呀？你爱我，我爱你，啦啦啦啦啦啦啦。哎，你成队友吧？芈淑妃，你身为后妃，竟然看如此伤风败俗之戏，你……不过是扫腿舞而已，怎么就伤风败俗了？一群男人在此搔首弄姿。陛下，陛下，不好了，太皇太后晕倒了。什么？如何了？正问你们如何了？回陛下，据臣等诊断，太皇太后她得的是消渴症啊。消渴症，那不就是糖尿病吗？很难治吗？得此症者，消谷善饥，食量倍增，但仍感饥饿，多有永居疮疡，伤口溃而难愈，久之或晕厥，或昏迷，或什么？或猝亡啊！猝亡？死老太婆终于要死了吗？那可有治疗方法？古方虽有记载，但却不得根除。太皇太后她的病症来势汹涌，到了重症，除非如何？除非不吃不喝，方可缓解。不吃不喝，那岂不是要活活饿死？就没有别的法子了？恕臣无能，皇上肯。朕要你们有何用？那个，我有办法。你说什么？我有办法治疗太皇太后的消渴症。此话当真？
自从有了合成胰岛素，糖尿病已从不治之症变成了可以控制的普通疾病。如果我帮太皇太后治病，应该可以给我的好大儿增选当太子的筹码。真不真的，试试你就知道了。陛下，千年以来，这消渴症是不治之症啊！陛下，太后病情凶险，不可胡乱医治。再说了，闵淑妃她一个小小的宫女出身，怎么能治不治之症呢？皇祖母，皇祖母，快看我皇祖母怎么了？陛下，太皇太后她快不行了呀！皇祖母，您睁开眼睛看看孙儿啊！皇祖母，皇祖母，陛下，陛下，要不你晚点再哭，听我说完呢？你说，我真的能治疗太皇太后的消渴症，而且能保证她和原来没有什么区别。您真的不要试试吗？当真？此话当真？陛下，控制这消渴症，自古已留下的方子没几个，皆不适宜太皇太后的病症啊！若是滥用，我已雪上加霜，病情加剧啊！还请陛下三思啊！切记，不可病急乱投医，万一加重病情，那岂不是害了太皇太后？于婉言，你是不是就想看太皇太后最后一眼，然后给你的好大儿夺太子之位啊？他是如何得知的？别忘了，我是妖，我会读心术。小样，就你那一根又蠢又坏的肠子，还没撅屁股就知道放什么屁。陛下，我愿意立军令状，如果治不好太皇太后，任凭处置。还有我，父皇，我愿意和母妃一起用性命作保。他竟然愿意豁出性命去救皇祖母，闵淑妃，救人可不是儿戏。万一没有万一，请陛下相信我，让云丫头试试。哀家信得过她，哀家信得过她。孙儿明白。闵淑妃，希望你不要辜负皇祖母的心意。自然。我看病的时候，闲杂人等都给我退下。所有人都退出去。是，走。陛下，退下。你也出去。这说的就是你啊！走。李昭元，出去！李昭元，李昭元，我。李小姐，这是你要的胰岛素和刻度注射器。男人。住手！住手！李昭云，你好大的胆子，敢伤害皇祖母的凤体！你什么你？消渴症又称为糖尿病，是因为体内缺乏胰岛素，无法分解糖原导致的。所以啊，想要控制病情，就要注射胰岛素，懂？什么素汤圆？文盲，别人带着去吧。这就好了？不然呢？奇迹呀！太皇太后脉象沉稳有力，这消渴症竟然被压制住了。老朽行医50载，闻所未闻呐！淑妃娘娘真乃神人也，娘娘医术神通，老朽佩服的五体投地，请受老朽一拜。好了，快起来，领上去吧。闵淑妃救治太皇太后有功，传朕旨意，赏蜀锦2匹，珍珠3壶。谢陛下，发财喽！该死，这贱人怎么什么都会，连太医都束手无策的绝症，他凭什么？陛下，北京哪节呀？玉国公就要班师回朝了。
于国公果然不负朕所托，传朕旨意，设宴，朕要宴请于国公，朕要犒赏3军。是。臣妾替父亲谢过陛下。于贵妃，快请起。还有，将库房里的云锦都送去锦绣宫，将东海送来的夜明珠也一并送去。是。谢陛下。你救了太皇太后又如何？本宫才是这后宫第一人。有个会打仗的父亲，真的了不起啊！臭男人，臭男人！说谁臭呢？给朕也来一碗。你爱我，我爱你，蜜雪冰城甜蜜蜜。陛下来的不巧，这是最后一份了。不是还有很多吗？主子这是和陛下置气。那朕就和你共食一碗，朕不嫌弃你。可我嫌弃你啊！给你，吃完赶紧走。朕过来就是想跟你说，巫蛊之事，朕让你和彻儿受委屈了。但眼下，于国公刚刚得胜还朝，于贵妃动不得。原来你知道是于婉嫣干的。朕看起来很笨吗？哦，我知道了，你是怕于国公啊。也是，于国公手掌10万兵权。哎，你这个皇帝当的也太窝囊了。倒也不必说的如此直白吧。枪杆子里出政权，谁手里有兵谁大爷。看来想要把好大儿送上皇位，得把于国公的兵权给夺过来。闵淑妃果然能够体谅朕。乌鲁鲁国使团和于国公已经进京了，你跟朕一同接待使团，如何？好啊，好大儿翻身的机会，这不就来了？吃一口。你吃吧。你吃一口。你爱吃不吃？就此理！一个宫女出身的贱婢，凭什么爬到我妹妹头上作威作福？还有那个小胖子萧彻，凭什么阻我外甥的太子之路？父亲，我这就带人冲去玉华宫，剁了那贱人母子，一了百了。看那老妖婆和陛下还抬举谁？稍安勿躁，打打杀杀那是莽夫所为。此次与乌鲁鲁使团入京，是为和谈而来。如果我们在和谈书上做点手脚，还怕拉不下一个萧彻。父亲此计甚妙啊！到时候我看那个贱人还有什么可得意。仰赖陛下天威，此意大破乌鲁鲁蛮军，扬我大梁国威。乌鲁鲁国感念陛下仁慈，特派萨瓦王子为使，献上国书珍宝，并愿意签署和谈书，岁岁纳贡。好啊，有于国公，乃是朕之幸，乃是大梁之幸。天朝的皇帝陛下，这些都是我们的特产，以后每年进贡骏马1000匹，白银3万两，珠宝黄金都写在这个和谈书上，还请陛下过目。礼部尚书，臣在。这封国书由爱卿带领众人一同参详。臣遵旨。慢着！陛下，臣有话说。陛下，臣有话说。于国公有话请讲。萨瓦王子乃是乌鲁鲁国皇长子，我们大梁应该派出身份相当之人接洽，方可彰显我大梁天朝宽容之风范。臣以为应当派大皇子代表大梁，
签署和谈书最合适不过。于国公言之有理，彻儿，你觉得呢？都听父皇的。好，那就封大皇子萧彻为接待使，全权处理与乌鲁鲁国使团的接洽事宜。儿臣遵旨。看来于国公果真如原著一般和萨瓦勾结，在和谈书里做了手脚。不过现在好大儿八国语言都过了8级，老邓，你的算盘要落空喽。既然如此，还请殿下和本王一起签和谈书。萨瓦王子，请。大殿下，现在轮到你了。快签啊，快签！签完你就成万人唾弃的卖国贼了。大皇子还在犹豫什么？难道是看不懂和谈书，故而不敢下笔吗？好了，萨瓦王子，和谈书已签，岁贡何时送到啊？此话应该我问你才对。此话何意？国书中写的明明白白，是大梁国向我乌鲁鲁国每年进贡骏马5000匹，白银30万两，珠宝丝绸若干。这果真写的是大梁向乌鲁鲁国进贡。大皇子，你怎么能记下如此的条款？这与卖国何异啊？你就是我大梁国的罪人。大皇子签了这样的条款，这和卖国有什么区别？陛下，臣妾恳请陛下严惩大皇子。请陛下严惩大皇子。萨瓦王子，做人做事最怕的就是半场开香槟，容易最后一场空。你什么意思？我什么意思？于国公不知道吗？大皇子签下如此屈辱的国书条款，难道还不是我大梁的罪人？陛下，这样的皇子，就算赶出皇宫，变为庶人，都难以抵消他对我大梁犯下的罪孽。于国公，还有你们，国书被乌鲁鲁国做了手脚，你们非但一句斥责乌鲁鲁国使臣的话都没有，反而口口声声斥责大皇子。怎么？你们是认了萨瓦王子为主子了？闵淑妃，慎言。我可以慎言。你们倒是把国书翻到最后一页，瞧瞧清楚再说呗。小人沐猴而冠，大皇子写的是小人沐猴而冠。彻儿，写得好。Who is that goddess? She's a country. Bring her to me. 看来于国公和萨瓦王子交情匪浅，情谊深厚，你们之间不会有什么利益输送吧？聂淑妃，你就是胡气！你这是恼羞成怒了，于国公。于国公，不要对美丽的妃子不讲礼貌。美丽的妃子，我向您道歉。This thing, lady is said, not said. So they can't read our words. Have another missive drafted, but this woman, I claim her as mine. Say that she is delivered to my bedchamber before this night is out. She is a mother to the Carver Prize. You like her, and it's a long game. No tonight. I claim her now. 萨瓦王子，你身为战败之国使臣，不谨守本分，现在又在我大梁天子驾前口出狂言。对我朝后妃出言不逊，意图不轨，谁给你的胆子？
Do you dare believe the great Liang dynasty lacks the men to answer your 他 insolence？ 说的是这个意思。于国公，你不是说他们听不懂我们的话吗？殿下怎么会说他们国家的话？哎呀，晨儿，你也懂乌鲁鲁语对不对？快帮萨瓦王子解释一下，告诉陛下和大皇子，是他们误会了。这，儿臣不会。什么？你竟然比不过萧彻那个废物 You, it was merely a joke. Your Highness is overreacting. 哦，萨瓦王子的意思是戏弄大梁后妃只是一个玩笑，是彻儿太较真了。你也懂乌鲁鲁国语？一点点。A joke about the dignity of an Imperial consort. Prince Salva, this is not overreaction. This is called having basic decency and respect for the host nation that spared your defeated country. Remember this. Showing mercy in the living room is not for the sake of others. It's for your own survival. 好大人说， Do not 大梁后 mistake 妃 our 关乎大梁 courtesy 尊 for 严， weakness. 敢拿大梁后妃开玩笑，就揍他丫头。哦，好大儿还说，做人留一线，要是他们再敢把客气当福气，就弄死他丫的。好，彻儿，说得好，字字珠玑，言语铿锵，扬我大梁国威，壮哉！大殿下真乃天纵奇才，智勇双全呐！大皇子精通番邦语言，辩才无双，实乃我大梁国储君不二之人选，陛下洪福啊！我大梁精通乌鲁鲁国国语者，凤毛麟角。即便是戍边数十年，经常与乌鲁鲁国打交道的于国公，也只懂些粗浅的日常交流。而朕的大皇子萧彻，精通乌鲁鲁国语，更为重要的是，言语有力，字字铿锵，字字句句都维护我大梁国体，扬我大梁国威。如此才能，如此气度，如此担当，实为我皇室典范，朕心甚慰。陛下圣明，大皇子实乃天纵之才。父皇谬赞，儿臣能有今日，全赖母妃教导。母妃常说，身为皇子，肩负社稷黎民，自当比常人勤勉100倍。学他国语言非为炫耀，而是知己知彼，通晓四方，才能更好地守护大梁河山，与百姓福祉。有感恩之心，好大儿果然没白教导。如此贤妃，如此莲儿，实乃朕之幸，实乃大梁之福。朕今日就当着满朝文武和使团的面，立下口谕，待解决你乌鲁鲁使团所有事宜之后，便立即举行册封大典，册封我大皇子萧彻为太子，入主东宫。什么？陛下圣明，恭喜太子殿下，贺喜太子殿下，大梁万年！恭喜皇帝陛下，恭喜太子陛下。陛下，小王之前确实狂妄无知，恳请陛下能再给小王一次机会，3日之后在教场外设置小小擂台，一睹大梁勇士之风采，以全宾主之谊，并重新签署国书，恳请陛下恩允。有何不可？朕准了。3日之后就在教场，让朕，让大梁儿郎都看看乌鲁鲁勇士的风采。从小本宫就处处为你筹谋，打压那萧彻，明明你才是石城大儒，可那萧彻却出尽风头，而你却什么都不会。母妃息怒，母妃息怒，息怒！那萧彻已是太子，而你却只会说母妃息怒。莲儿，冷静。父亲，陛下已经亲口封了那贱人的儿子为太子，你叫我如何冷静？罢了，
不过是皇上一道口谕。就算萧彻真的入主东宫，又如何？那萧彻能不能当太子？先问问为父手里的虎符是否同意。那父亲的意思是？不过还没到那一步。萨瓦王子对李昭云这个贱人势在必得，这就是我们的机会。为父早已安排妥当，定让那萧彻有去无回。李昭云，陛下对你另眼相看也就罢了，凭什么只见了你一面的萨瓦王子也对你魂牵梦绕？凭什么？本宫才是后宫第一人，本宫才是。娘娘息怒，奴婢这里有一个法子，虽不能断那贱人根本，但定然能让他在3日之后的教场上尽丢脸面。什么法子？这是奴婢家乡在牛便秘时给牛用的泻药，只要一点点，就可以让您一泻千里，拉到虚脱。好，3日后，本宫要亲眼看着这个贱人，在天下人面前颜面尽失，身败名裂。天朝皇帝陛下，小王今日设下2场比试，还请皇帝陛下应允。准。第一场比快，小王在那山头之上置有一旗，先取下旗帜者为胜。啊，这可是日行千里的游隼，我们拿什么跟他比？第2场比勇，降服此兽，迫使其失去战斗力为胜。无耻！岂能有人跟扁毛畜生比快，跟凶兽比勇？这简直就是无耻！不行，这不公平，这分明就是强人所难。不行，这不公平，分明是强人所难。陛下，我乌鲁鲁国的勇士只服比自己强的勇士，若大梁国的勇士能在这2场比试中胜过乌鲁鲁国，我等心悦臣服，甘愿按照之前约定岁岁纳贡。若大梁勇士不敢应战，则直接认输即可。认输条件也非常简单，割让边境3城，再将那位闵贵妃娘娘赠与小王为奴。哼，放肆！萨瓦，你……陛下，请息雷霆之怒。王子殿下，你的要求确实有失公允。不过，陛下，诸位大臣，乌鲁鲁国确实善于驯兽，又以雄军著称。之前大战，我军确实占了寒冬季节，熊皮正在冬眠之优势，但如今乃春夏之际，熊皮苏醒，以致成年猛熊手持200斤的壮汉如同四步。若是我们不应下比试，不仅因为怯战夺了大梁的国威，更有可能激起边境动乱，到时大梁危矣啊！这老邓绝对和萨瓦王子是一伙的。若大梁不敢应战，趁早认输即可。啊，应战可以，不过我有条件。你有什么条件？我们若是输了，要割让3座城池；那你们若是输了，除了先前商定的岁贡以外，还要在北境退让100里给大梁。闵淑妃真敢想！乌鲁鲁国欺辱我大梁，闵淑妃提这要求又如何了？怎么，萨瓦王子不干了？此乃我乌鲁鲁速度之神金灵，此乃巨力战神金刚，他们是这世界上最快最强，绝无对手，我们绝不会输的。既然萨瓦王子如此自信，那不如我们现在就签下赌约。你不会不敢吧？有何不敢？来人，立即说。接下来轮到你了，闵贵妃，到时候成为本王的女奴，可不行哭啊！
萨瓦王子输了也不许哭啊。闵淑妃娘娘签下此约，可谓巾帼不让须眉。不知娘娘意欲派何人出战啊？于国公有什么想法？太子殿下身为国之储君，未来帝王，肩负社稷，背负万民，值此国威受辱，将士危难之际，岂非正是挺身而出，以身作则之事？于国公所言非也。你说太子是国之储君，未来帝皇，那也就是国家之根本，哪有一打架开始就动摇根本的？要我看，不如二皇子先上。二殿下受万民敬仰，又是皇室血脉，最重要的是，就算是有什么闪失，也不会动摇国家之根本。母妃还不去，还不去！闵淑妃，休要胡乱攀扯。太子乃储君，身份尊贵，责任重大。二殿下又不是太子，凭什么站出来出头？于将军的意思是，二殿下的身份不够贵重，胆子也不够大，所以没有资格当太子，理所应当畏缩起来了。我是这个意思吗？你就瞎说。殿下若连这点担当都无，只会躲在母妃群聚之后，如何堪当大人啊？听闻于国公统领10万大军，骁勇善战，以一敌百，堪为国家柱石。越是这种时候，越应该身先士卒，下场为我大梁争光啊！于将军，或者你为父下场呢？你，老夫与犬子乃统兵之将，岂能如莽夫般下场决力？原来在大梁，于国公和犬子比太子还贵重啊！免贵妃，你明知老夫并无此意。不是这个意思是什么意思？陛下，你听出其他意思了吗？朕觉得闵淑妃所言甚是。陛下，妹妹，本宫的父兄不善言辞，本宫替他们赔个不是，还望妹妹宽宥一二。哦吼，这是个恶毒女配标配的下药啊，虽迟但到，多谢姐姐。喝呀，喝呀！父皇母妃，儿臣愿意为君父分忧，更愿意为大梁应战。彻儿，不愧是朕的儿子，勇气可嘉。然此事非同小可。大皇子大义，臣等佩服。不过此次应战事关国体，按军中规矩，理当立下军令状。若大皇子输了，自断一臂，如何？自断一臂岂不是无缘那个位置了？于国公这是要帮二皇子夺嫡呀，这手段也太脏了。于家掌握10万兵权，莫说你我，就算是皇上也没办法将他拿下。于将军僭越了。陛下，太子若输，也证明其能力不能胜任太子之位，让位理所当然。这个赌约姑接了。彻儿，此事并非儿戏，你父皇，儿臣不惧。闵淑妃，彻儿不知其中厉害，你应该知道，一旦彻儿没了太子之位，于家不会放过你们的。放心，你不是想拿回于家的兵权吗？看我的。既为赌约，于国公打算以何为主？不如也赌上二皇子的一条手臂，公平。也压二皇子的一条手臂。不行，贵妃姐姐不同意，那这赌约就不成了。好大儿，你放心迎战，无论输赢，这太子之位啊，都是你的。可以。父亲，晨儿可是你的亲外孙，本宫绝不允许任何人以任何机会伤害我的晨儿。不行就算了，别因为这点小事儿伤了彼此的心，
不值当。兵权，我用10万兵权给你下注，这可够了。哦吼，老邓等的就是这一刻呢。够倒也勉强算够，不过这个虎符我得仔细瞧瞧。陛下，这是真的吗？是真的。是真的就好。你既要赌太子一条手臂，母妃，儿臣愿意和国公爷一赌。那就立契书吧，过以一条手臂，赌国公爷10万兵权。人，立契书。陛下，我和车儿先去准备。主子，怎么了？妹妹放心，所有鹰隼和信鸽都被我们藏起来了。那贱人娘俩别说赢啊，就连对战游隼的鸟都找不到。怎么这么臭啊？妹妹，你是不是吃坏肚子了？闭嘴！陛下，臣妾……哎呀！我们的游隼日行千里，你们手上都什么玩意儿？大皇子手里的也不是鸟啊，这东西能飞？造型奇特，见所未见。太子殿下，此为何物？能飞多远？此物名为瞬移鸟，听它的名字你应该知道，它的速度绝对不是你们能够想象的。这可比得上乌鲁鲁国的游隼？简直可笑！我的金铃可是世界上飞行速度最快的鸟，就你们呢，从未见过铁能飞上天。那你今天就见到了？小美人嘴可真硬啊，希望待会儿哭的可不要太大声哦。你一会儿可别哭得太大声。哼！大梁太子萧彻与乌鲁鲁国王子萨瓦第一场比试，由瞬移鸟对决金铃，先取得旗帜者为胜。开始。哎呀！太子殿下，芈淑妃，这比赛开始了。急什么？让他3分5秒的，怕什么？芈淑妃，若是不行的话，也无妨。放心，答应你的，我一定办到。陛下，萨瓦王子的游隼已经起飞有半刻钟了，闵淑妃妹妹和太子的瞬移鸟还未起飞，该不会是根本飞不起来吧？朕信他。可是大梁若是输了，可是要……这什么呀？怎么这么臭？哎，什么味儿？贵妃身体不适，不必勉强。萧晨，带你母妃回去。闵淑妃陪着太子下场应战，于贵妃却如此失仪，丢人丢到藩邦使团面前。哎，真是高下立见呐！二皇子畏畏缩缩，大皇子英勇无敌，不可比，不可比呀！铁疙瘩就应该沉在水里面，绝对不可能上天。这么大一个大梁，连只鹰隼都没有，
输定了。太子，你这铁疙瘩飞不起来，还不如直接认输吧。哼！哎啊，飞起来了！你们看，飞起来了！飞起来又如何？金陵1刻钟前就出发了，就算现在飞起来，啊，哎，你看清他是怎么飞过去的吗？没，就嗖的一声。想看瞬移鸟如何追击有隼的，请看大屏幕。哎呦，这是天上的场景。这难道是瞬移鸟目视角度？没错。我怎么感觉它的速度比我的金陵还要更快一些？哎，那是金陵。啊！不可能！不可能！啊！那是金陵，我们的金陵。大梁的太子，你对我的金陵做了什么？萨瓦王子，说好的哦，别哭得太大声。闵淑妃，此时只是金陵壮烈了，我们的旗帜还未取回，现在妄言胜负还太早了。陛下说的对，那等分了胜负，王子再哭吧。啊，蠢货！哎，拿到了，拿到了 ！Yes。母妃，我们真的赢了。不错。喂，萨瓦王子，你输了。把金刚给我推上来！哼，闵淑妃，现在跪下求我，我还可以考虑给你儿子留个全尸。哼，欺人太甚！哎，儿子，听见没？萨瓦王子让你给他的熊留个全尸。是，母妃。你别后悔。第2轮比赛由大梁太子萧彻对战乌鲁鲁熊皮金刚。哎呀，这也太凶猛了！哎，太子殿下怎么能打得过嘛？李昭云，就算你故作镇定也没用，那可是熊皮，还是饿了3天的熊皮。哼，你就憋着吧，一会儿有你哭的。我又没拉肚子，憋什么憋？哼！蹦！这赢了！赢了！这是哼！于国公，我赢了。哎，哈哈哈哈！贵妃娘娘是否误食了牲畜用的泻药？此药无解，只能等药效自行消失。比试如何了？萧彻被黑熊撕碎了吗？没撕碎。那死了吗？太子殿下他
胜了。这怎么可能？这怎么可能？赢了！我们的太子殿下赢了！太子殿下英勇无双，连熊皮在他手下都过不了一招，真是太厉害了！太子无双，大梁威武！大梁威武！太子无双！太子威武！大梁威武！大梁威武！大梁威武！萨瓦王子，你看我说到就做到吧，留全尸就留全尸。那是火器。对啊，怎么你不喜欢还是不认识？哦，你没有啊？萨瓦王子，输了就走，这不符合乌鲁鲁国勇士的气节吧？王子殿下，王上如果知道这件事，一定会杀了你的。立刻把和谈书给我毁掉。这是和谈书，除了岁贡，还有退让的100里，都写上面了，签个字就好了。现在没有和谈书了。你卑鄙！你喜欢吃啊？哦，哎，这东西怎么能连续出文书啊？太神奇了！喜欢那就多吃点，广告。还有这个。啊！要是把这段影像送到乌鲁鲁国，被你的死对头弟弟看到，那这……我签。很好，连翘，去复印100份，万一使臣大人又想吃了呢？是。走。于国公，轮到你履行赌约喽。陛下，并非老臣言而无信，而是先帝曾立下规矩，大梁后宫不得干政。臣怎能将10万兵权交给一个后妃？哟呵，这老登还想耍赖？于国公，我们签订赌约的过程也被我记录下来了。既然你不想交出兵权，那好，就拿2殿下的一条胳膊来换吧。你，连翘，带上火器，咱们去锦绣宫。是，主子。慢着。臣愿交出兵权。哎呀，于国公不必勉强。臣不勉强。臣自愿交出兵权。不过，臣还有一言。但说无妨。臣愿意将虎符交给太子殿下，而非闵淑妃。可以。准了。毛头小子，你以为你真能拿住这虎符？派人去东宫，把虎符偷回来。是。陛下，要是闵淑妃娘娘知道这玉如意是您亲自挑选的，一定十分喜欢。她不仅帮彻儿扬了我大梁国威，还帮朕收服了于国公兵权，这是她应得的。是。哇，不错不错，主子，
咱们这样真的好吗？有什么不好的？只许男人看女人，咱们就不能看点好的了？李昭云，吵什么？没看见正欣赏艺术吗？你身为朕的淑妃，你在寝宫之中招揽这些不知羞耻的男灵，你简直就是不知羞耻！我不知廉耻啊，萧烈，你为了利益左拥右抱三宫六院，一根黄瓜用到烂，你不守难得。而我不仅帮你对付乌鲁鲁使臣，还帮你夺余家的兵权，我就看个舞蹈开心开心，怎么了？你还敢对我大呼小叫？我告诉你，做人别太双标！我要废了你的淑妃之位！我不稀罕！敏淑妃娘娘，这可是陛下特意为你准备的礼物。我呸！陛下，陛下，萧烈，有本事你现在就把老娘废了！你以为我稀罕你这破淑妃威风吗？好得很，他竟敢对朕发脾气！你是不是也觉得朕不敢废了他淑妃之位啊？哎呀，陛下，这敏淑妃娘娘可是把礼物收下了呀。他是把朕的礼物收下了，可他把朕赶出来了呀，简直是岂有此理！岂有此理！陛下当真这么说？他要废了李昭云淑妃之位？回贵妃娘娘，奴婢亲耳听见，千真万确。好啊，李昭云，你也有这一天啊！云巧，是。放到敏淑妃的茶里之后，事成之后，本宫让你来锦绣宫当一等宫女。奴婢叩谢贵妃娘娘。云巧，给本宫梳妆。是，主子。李昭云，不管你多漂亮，过了今晚就是一文不值的破抹布，等着被陛下处死吧。朕这腰又细又有劲儿，难道是胸肌不够壮？挺壮的呀，还是臀不够翘？哎呀，这李昭云为什么宁愿看那些男灵，都不愿看朕呢？朕，难道是朕不够骚？陛下，陛下，不好了！慌慌张张的，成何体统？哎呀，陛下，敏淑妃娘娘生病了，不早说！哎呦！敏淑妃，这是？
来了。回太皇太后、贵妃娘娘，奴婢亲眼所见，淑妃娘娘与那狂徒就在里面，颠鸾倒凤，不堪入目。奴婢不敢隐瞒，只能报给贵妃娘娘做主啊！臣妾接到这等骇人密报，事关皇家清誉，臣妾不敢擅专，只能惊动您老人家了。没想到闵淑妃竟如此。别动，好戏就要开场了。朕是皇帝，岂能如此窝囊？太皇太后，您听，有男人的声音。终于抓到了，贱人你死定了！大胆李昭云，果然在此混乱后宫，人赃并获。来人，把这个不知廉耻的贱人，连同这个奸夫，给我一同乱棍打死！你要打死谁？陛下，怎么会是陛下？明明应该是……不是朕，你觉得是谁？臣妾没有以为是谁。你以为是他吧？于婉言，先给我下药，又弄个男人进来，再喊太皇太后来捉奸，你这是想让我死啊？本宫不知道你在说什么。不知道？那我就让你知道知道。连翘，是主子。于婉言，你现在还有什么话要说？你竟然在宫里安了刘饮食，不然怎么抓到你害人的把柄？是我做的，又如何？原来是你！你竟然用如此下作的手段来毁云丫头的清白！哀家真没看出来，你的心肠竟歹毒至此。于婉言，铁证如山，你还有什么说的？是，全都是我做的，又如何？臣妾10几年来对你始终如一，可是陛下，你的心呢？你的心全都被那个贱人勾走了。你怎么对得起我？怎么对得起于家世代的忠心？我还以为是冲着好大儿的太子之位呢，原来是恋爱脑晚期。贵妃于氏嫉妒成性，谋害后妃，此为1罪；冲撞圣驾为大不敬，此为2罪，2罪并罚。赐白绫。父皇，求你饶我母妃一命，她只是一时糊涂。父皇，快起来！就凭你外祖父手里那10万兵权，他不敢动咱们。可祖父不是把虎符输给太子了吗？萧彻那个蠢货，以为手里拿了块铁块就能号令将军了。告诉你们，真正的虎符已经回到我父亲手中，10万铁骑只剩我于家。你敢动我吗？好啊，好一个忠心耿耿的于家，好一个只认于家的北境君！来人！陛下，于氏婉嫣褫夺贵妃封号，贬为庶人，即日起打入冷宫，严加看管，没有朕的命令，不得出。不，陛下，你不能，这下莲，你会后悔的。走。主子。
你母妃她做了错事，罪无可恕，但你放心，父皇不会迁怒于你。你父皇，儿臣觉得母妃没错。你说什么？儿臣说，母妃没错。从小到大，我哪一样比不上萧彻？论学业，我比他精通；论礼仪，我比他端方；论母族势力，我外族手握重兵，权倾朝野。萧彻有什么？一个卑贱宫女出身的母妃，和一个差点就被废的虚名，他凭什么就能当太子？这太子之位本该就是我的。父皇，是你偏心，是你昏聩。哦吼，破大防了。原来在你心里是这么想的。哼！父皇，我外祖已经率领10万大军围住皇宫，还请父皇立刻下旨废黜萧彻，立我为太子，立刻释放我母妃，恢复我母妃的贵妃之位，否则休挂儿臣不念父子之情啊！你想谋反啊？我父亲不会放过你的。快去调兵防守！陛下，不好了！宫门告急，玉国公和萨瓦王子率大军把皇宫给围了，现在正在来着玉华宫啊！夏玲，你听到了吗？我父亲的大军已经到了，你还不写退位诏书，把皇位让给辰儿，否则你们都得死！父皇，写吧。小林，有种别缩在女人的宫里，交出玉玺，老夫可留你全尸，否则大祸临门，鸡犬不留。还有我的女奴，把她完好的送过来。父皇，要是再不写，会死更多人。那可不一定。你不是被困在东宫吗？母妃，一切就绪。走，彻儿。啊！别去，我一定可以护你们母子安全的。放心吧。郭公爷，你这是演都不演一下，敢公然谋逆？谋逆的是太子和闵淑妃，我等乃是秦王之师。哼，没错。等大军冲进来，把你们都杀了，到时候世人只会知道是你们母子联手弑君。我们再杀了你们，这大梁就是我们的了。好吵啊！婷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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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婷儿！你杀了我儿子！火气？怎么会有那么多火气？我要杀了你们所有人，为我的婷儿陪葬！全军将士听令，立即屠杀玉华宫，一个不留！父亲，我和纯儿还在里面呢，父亲！给我杀！给我杀！虎符在此，尔等敢不听命令？拿一块翻糖就想号令三军，老邓，你可是天下第一人呢！什么翻糖？田爸，
你也不想一想，虎符在东宫，你说偷就偷啊？啊，试试。你三军听令，拿下逆党于国公，敌人萨瓦，重重有赏。是。李昭云，我要杀了你！李昭云，天亮啦！哎呦，陛下，你等等老奴！陛下，什么时候发现不见了？哎呦，陛下，饭后大典马上就要开始了，老奴去玉华宫催驾，没想到人去楼空，只留下了这个。正为他遣散后宫，他居然想去看世界，还不带朕！哎，李昭云，等等朕呐！陛下，陛下，你等等老奴，老奴跑不动了！陛下，陛下。行了，好大儿，别送了，回去吧，好好当你的太子，看好家啊。母妃，你一定要照顾好自己，常写信回来。儿臣舍不得你。都多大的人了，都当太子了，还哭鼻子呢，羞不羞？说不定我们玩腻了，吃遍天下美食了，就回来看看你呢。母妃。周云，走啦。去吧。出发！等等朕！皇祖母！